皇初三年，余朝京师，海几洛川。古人有言，司水之神，名曰密妃。感宋玉对楚王神女之事，遂作思赋，其词曰：余从京域，言归东藩，背衣阙，月幻圆，经通古，临景山。日记西清，车带马繁，而乃睡驾乎横高，莫似乎之田，容与乎阳林，流免乎洛川。于是惊疑神骇，呼烟思散，抚则未察，阳以疏观，睹一丽人，余言之盼。乃缘遇者而告之曰：而有敌于彼者乎？彼何人斯？若此之宴也。遇者对曰：臣闻河洛之神，名曰密妃，然则君王所见，吾乃是乎？其状若何？臣愿闻之。余告之曰：其形也，翩若惊鸿，宛若游龙，荣耀秋菊，华茂春松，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，飘摇兮若流风之回雪。远而望之，皎若太阳升朝霞，迫而察之，灼若芙蕖出露波。浓纤的中，修短合度，肩若削成，腰如约束，严谨秀相，好至成露，丰泽无加，铅华浮玉，云髻峨峨，修眉连娟，单纯外朗，皓齿内鲜，明眸善睐，叶辅成全，归姿艳逸，以静体闲，柔情绰态，媚于语言，其服旷世，骨相英图，披罗衣之璀璨兮，耳摇臂之华居，戴金翠之首饰，坠明珠以耀躯，见远游之文旅，夜雾消之清居，微幽兰之风霭兮，不驰出于山隅。于是呼烟纵体，以敖以息，左以彩毛，右因贵旗，然号万余神虎兮，采湍濑之玄之。余情悦其淑美兮，心震荡而不移，无良媒以皆欢兮，托微波而通辞，愿成素之先达兮，解玉佩以耀之，皆佳人之信修兮，羌习礼而名师，抗穷体以合于兮，指前渊而为妻，执卷卷之款识兮，具思灵之我妻，感交辅之气言兮，畅游欲而狐疑，收合言而静止兮，身理防以自持。于是落灵感焉，习以彷徨，神光离合，乍阴乍阳，耸清曲以鹤唳，若将飞而未翔，见交图之欲裂，不横薄而流芳，超长隐隐永目兮，生哀厉而弥长，而乃众灵杂沓，命酬效履，或喜清流，或降神主，或采明珠，
或石翠羽，从南乡之二妃，携汉宾之有女，探袍瓜之五匹兮，咏牵牛之独处，扬清归之以弥兮，亦修袖以言著，体逊飞浮，飘忽若神，凌波微步，罗袜生尘，动无常则，若微若安，进止难期，若往若还，转冕流经，光润玉颜，含辞未吐，气若幽兰，华容婀娜，令我忘餐。于是平易收风，川后静波，逢翼鸣鼓，女娲清歌，腾文鱼以景城，明玉鸾以谐事，六龙偃旗七首，在云车之容易，经泥涌而加谷，水禽翔而为卫。于是越北止，过南冈，迂肃岭，回青阳，动诸淳以徐言，陈交接之大纲，恨人神之道疏兮，怨圣年之末当，抗罗袂以掩涕兮，泪流金之浪浪，道梁惠之永绝兮，哀一世而异乡，吾微情以孝爱兮，献江南之名当，虽前处于太阴，常记心于君王，忽不悟其所舍，怅神消而避光，于是背下临高，足往神流，移情想象，故忘怀愁，寄灵体之复行，遇轻舟而上溯，浮长川而忘返，思绵绵而增暮，夜耿耿而不寐，沾繁霜而至暑，命仆夫而就驾，吾将归乎东路，懒飞佩以抗策，怅盘桓而不能去。